Digital artist 需要具备什么条件才可以在一众出色画师入面脱颖而出呢？各地的行业文化差异又有几大呢？今次 Hash 发现号会一连两集带大家走入画师的世界。Hello， 我是 Michael， 我是一个概念设计师和插画师。我的名字叫秦烨，然后我是台湾的 concept artist。我是 FCP， 我之前是画过漫画的，咁之后而家就是做翻一啲游戏相关的开发和动画的嘢。Hello， 我是阿静啦，咁我在香港咧系做 3D 同 2D artist 嘅，咁而家都有做关于动画的制作。咁画下画下都慢慢变成有自己的风格。我覺得、啊、如果呢個嘢可以變成自己職業，咁係一個好美好嘅事。咁我一開頭就係想做漫畫家，所以我去咗日本去揾啲出版社。咁就好好彩，個書學館有個編輯好中意嗰啲嘢。翻咗嚟香港，我就開咗一間細型嘅 studio， 都係專門幫遊戲做啲概念設計。咁嗰陣時就 From Software， 即係日本嗰間 From Software 就揾咗我哋。咁又幫佢做好多外包嘅概念，有練習力，即係忍者狂刀 Xbox 360嘅嗰度嗰陣時開始。之後做 Demon Soul， 即係 Dark Soul 嘅前傳，之後做咗 Dark Soul 咁樣。現在是在雷亞，就是負責當 Cytus 2的主美。小時候就一直在畫圖，然後後來應該是大學的時候發生一些事情，然後才決定認真看待這件事，就是畫圖這件事。因為我原本完全沒有想過要把畫圖當成工作，對。在台湾当时的环境，这种机会比较少，所以不太会有人觉得可以一直画下去。这样画咗三至五年左右嘅漫画，咁发觉就唔适合自己嘅，辛唔辛苦就见仁见智，但系我觉得系唔适合自己，所以最后都系放弃咗。咁后嚟因为读书就读咗啲同电脑动画相关嘅嘢啦，咁就结果后嚟就做开始做 CG 嘅相关嘅嘢。入行就係嗰時啱啱嗰時台灣有間雷亞遊戲公司，咁啊做緊一個sci-fi機械嘅 project， 咁其實佢冇話請人啊咩，咁跟住我就算啦，掉佢啦，咁樣將嘢 resume 掉咗佢 email， 咁結果冇耐佢又已經佢好似係老闆咁樣就 email 翻我話，哇啊你做啲嘢好啱我哋喎咁樣。抱住一个点嘅心态去做好呢份工，对于 digital artist 嚟讲尤其重要。即我自己就经历过好多次个 project cancel 咗嘅，嗰啲嘢系出唔到街，咁冇人知道你做咗啲乜，咁你就会有少少有啲空白期走出嚟啊。一直有这种挣扎吧，就是因为身为一个画图人，你会一直被周围很多东西影响，不管是你朋友画的图，或是整个大环境是在变化。你画的东西，你会发现你开始，就算你不想要，你也会被这整个时代要求往某个方向去走。比方说现在的 concept artist， 如果你只会画 2D 的东西，我觉得在将来几年很可能马上就要被淘汰了，因为会做 3D 又会画 2D 的 concept artist 正在增加中，而且他们用这种混合的手段，让他的创作变得更快、更有效率。因為我開頭入行去做 game 嘅時候咧，其實仲係 pixel game、pixel art 嗰個年代，即係你一個 game screen 咧 ，mobile game 嘅 game screen 其實可能100×100 pixel 以內。咁你要諗好多嘢，點樣喺一個咁限制嘅框架入邊去做到一隻 game 出嚟咧？甚至係因為個限制太大，而你做得到出嚟，你嗰下會比較有成功感其實。我覺得係最緊要係 prepare well， 即係你要 target 你適合你嘅公司，你適合做啲乜嘢，跟住係捉啱個 timing， 咁就 OK 嘅。即係如果你嘅 portfolio 係準備得好，你啲嘢啱某個公司嘅，咁其實就機會就多咗好多。自己嘅缺陷啦，知道自己嘅market 喺邊度，咁呢個重要嘅。我最緊要就係熱誠咯，你一定要中意嗰件嘢。因為畫師唔係一個，尤其畫師佢唔係一個好簡單、好輕鬆嘅job。你一定要中意佢，
如果你做一件事你不喜歡這個 project， 或者你不很嘗試去接納其他的 project， 那其實很難做，你很難做得很長久。那我建議就是嘗試去喜歡你現在做的 project， 因為我們有很多事都沒得選，你要跟著 project 去走，那你的思想 flexible 一點，畫風都可以闊一點，那你又容易生存，它會舒服一點，開心一點。那如果你很多 bias， 即是我不喜歡這個 style， 我不喜歡那個 style， 那其實一開頭已經有不喜歡這個點在這裡，其實你很難做到一個好的作品。我覺得熱誠喜歡一定很重要，很重要的。是就是台灣他對這方面的需求其實還蠻多的，只是他的需求可能有時候會變得有點制式化，就是他們要求的東西就是長那樣子。其實你只要照着那个流线这样继续走下去，你把风格画成怎么样，很容易你会得到一个工作。可是那是不是你真正喜欢做的事，或是你有没有办法继续这样坚持下去，可能是另外一回事。大多数的状况，台湾会比较希望你会画日系的插图，或是这种比较容易用在游戏里的素材。你要顾全只 game 入面的所有细节，你不可以想只是 art 那个部分。因為一隻 game 可唔可以吸引到人咧 ？Art 係一個好重點啦，當然一開始嘅時候，但係亦都有好多個情況係一個 product 出嚟嗰個 artwork 可能好靚啦，但係嗰個內涵係可能好低好低。咁你了解咗成件事，你之後點樣用去用你嘅 art 去彌補又好啦，去合配合呢個 gameplay 成個 system 啊 design 啊，都係一個好緊要嘅嘢。入行的建議呢，就是你不妨學多一些不同的 method 去創作你現在創作的東西。譬如你畫東西，可能你都可以碰一下 3D 啊，或者你真的，我不要說 digital 這樣碰 3D 啊，你真的去學 sculpting 都可以，去互相幫助到你現在做的東西。但你很多時候會發現，哦，可能其實你一直沒有試過方法，但你試下之後，原來那個方法很適合你。因為有時候，哦，可能畫畫這樣，有些位置你會卡住了，不知道怎樣走下去，或者做得更加好。但你可能轉了方法 3D 的話，可以幫你解決到某些問題，都畫埋。建議我就覺得是放眼全世界，因為現在其實是一個非常好的年代，就是很多東西都是公開平台都可以見到。咁唔似我一開頭嘅時候，我學嘢其實係好限於喺書本上面。依家好多嘢你可以見到好多正嘅嘢，喺啲 public 嘅 website 乜嘢。咁你呢個時候就好容易可以見到或者學到好多新嘢。咁你就可以學啊，外國都係興呢啲嘢，呢、這個先係主流嘅，即係唔好即係局限於喺香港或者一個 specific 嘅地方。像希望成為職業的幫遊戲公司工作，我覺得。可能不能用这种方式，你可能要，你要去了解游戏公司想要的是什么东西。就是像比方，举例子，像 Naughty Dog， 他们很喜欢写实的那种素材，那你可能做的方向就要朝那样子。那有一天他们一定会注意到你，只要你够强的话。唔好局限自己，放眼更远，先至可以有更多好嘅创作。下集我哋会同大家探讨一下 digital artist 嘅行业发展。我觉得呢块板系几容易上手嘅，同埋即系嗰个体力上边嘅消耗唔会好大啦，因为佢唔系好大，拎住个 laptop 去喺个厅度做，但系大啲嗰啲又唔得嘅。这块板子笔触的感觉还蛮特别的，跟以往用过的板子的点下去的感觉不太一样。因为我系用开细板咧，所以呢个嘅手感咧其实舒服好多。都幾跟得貼個支筆，冇乜 delay 嘅感覺呢部。咁你用起上嚟，你好就手，同埋你如果塊板好大嘅時候，你可能要用曬成個手臂嚟喐，你先做到你想要嘅效果。咁而家啲塊板就啱啱好，就係你可以好似平時普通喺紙上面畫畫啊嘛，你淨係用手腕呢個位咁樣去做曬所有效果啊咁樣。咁同埋我都覺得好似呢個 size 係幾方便你。帶出街，因為如果你有時可能你做嘢唔係淨係喺你屋企或者喺你公司，你可能會周圍走嚟走去啊咁樣。咁其實我覺得帶住去旅行啊，或者去其他 studio 嗰度一邊做一邊畫係幾唔錯嘅。